我在飞机上吃了好多，一点不饿，就是想睡觉。好，你今天早点休息，明天我陪你去看旧金山。嗯。看的是新景象，抱的是新希望，全身上下穿着新衣裳，心里无数愿望，冲破一切阻挡，奔向我理想，从此不再彷徨，再也没有悲伤，美景像天长。闭上眼想一想，抬起头望一望，我活在这个世界上。世界上世界上，这是旧金山的名胜之一，在人类追求和平的历史上具有特殊的意义。嗯，晚上的时候，这附近是情人约会的地方。你是不是时常来玩？嗯，啊，小时候爸爸常带我来玩的。我啊，问的是现在。珊珊，你真喜欢开玩笑。人家很正经的嘛。